美昌为什么是七秒掌握最后七秒？为什么？你只有七秒吗？你才七秒，好像哦，好像哦。失忆的金鱼，失忆的金鱼，记忆来了，只有七秒。二也不错啊，杨医生。三千呢，也要过关才能得到这笔奖金。来，请出题。简单，可以可以。哇，哎，凯西厉害，好险有凯西的。凯西是魔王，我都忘了。凯西可以跟着唱啊，会唱吗？哎，凯西真的找到自己的春天了，真的。游戏类的他都蛮厉害。陪我们睡不着，剩你我两只鱼，怎么都爱不到，陌生的多要拥抱。好的，什么歌？杨丞琳《失忆的金鱼》。哇，连这个也会啊，这个好厉害。这个是算蛮红的，对，这首歌很红。我就这样好不好？哦，副歌的地方，很红。来，一起来演唱一下副歌 ，Go。我就这样好不好？记住你真到几秒，你就不要急切的赶走我默契秒表。我们就说好，我也尽力会做到，勾勾手谁都别来掉。我就这样好不好？剩最后再爱七秒，不管给我就算是陌生的一个心跳。当我们说好，发现真的美昌为什么是七秒掌握最后七秒？为什么？你只有七秒吗？你才七秒，好像哦，好像哦。失忆的金鱼，金鱼的记忆，记忆只有七秒了，太像了。对大哥不要这样子好不好？结婚了就不一样了。别怪他，上次来这里被 Musa 打趴以后，整个人精神恍惚。精神对，对，还在记，还在记。好，再来轮到中部请吃茶，来来来来来来。三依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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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两千块钱的依然题，请出题。你说会带我究竟简单，真的假的？完了，你看我们的队员，鱿鱼，到了。这是什么歌啊？有你保护我，心痛可放。哎，鱿鱼在唱啊。那是什么歌啊？鱿鱼。歌名什么歌名啊？啊，什么歌？哦，完蛋了，完蛋了，好哇，好完蛋了，最后，好完蛋，最后，好难，好变态，一个叫另外一个叫比那更大声，正确解答是林依晨的《翅膀》，我不会爱你的。当铺已失了，两千块没有了，就把它拿下来了。所以目前来讲，零下八千啊，北部的加乐池餐厅13000，目前最高分。来，我们南部食材是南部的烤鱼，高雄高雄有嘞，两点二，大进步，高雄三千五，高雄高雄的歌手有哪一些？高雄的歌手。许富凯，许富凯是高雄的，康康哦，康康，康康高雄，没有，我们就讲有名的，有的，康康算有名的，康康，我也有一半高雄啊，宪哥一半，卡基半的，我们家住在林雅区啊，阿妈家里住林雅，文化中心那里，我是高雄女婿呢，哦，齐妈妈都有，齐妈，但你被扣钱了呢。3500块钱，请出题。来，天亮的相信你只是爱累了，紫薇会吧？是不是有别的人替代我了？连自己都伤了，紫薇类型的，爆发力的，哎呦！是抱抱你就放手，伤好好的，其实心。哎，这是阿令的歌、啊，对啊。寂寞不痛，一起来演唱《寂寞不痛》。寂寞不痛，痛在眼中，越笑得
是越多的感受，时间像笨小偷，把幸福打破，留下了碎片让人难过。寂寞不痛，痛在做梦，幻想到你自由迷了以后，未来激动问我用爱回过我，从醒不来的梦。好的，大家要特别注意，小心打底，随时会被追过，好吧？还有什么东部地区的代表？来，黄美珍，来抛高一点 ，OK， 好，要让它转动。对，有，没错。三地门，才1000块，啊，这三地门有歌手吗？1000块而已嘛，那应该是原住民歌手，对不对？好，来，请出题。我能拥有什么？这谁？哎呦，我知道。火车啊，啊，火车，他们是三地门啊。对啊。哎呦，我可以答题了吗？外套。外套，一起来演唱。做你的外套，只能穿梭你的外表，听到你对他的撒娇，可笑的是我没资格计较。做你的外套，拥抱着却不被拥抱，我是谁你知不知道，怎能随对，哎呦，是啊，最近他们一直都在晃散，很甜蜜啊。新歌叫《公主病》，要不要唱一下？对，我的新专辑叫《公主病》，对，要不要来一下呢？整个专辑哦，这是我跟 Albert 一起的歌。哦，对，哇，对，合唱吗？对，是合唱的。为了你，我愿意等，不管外面有多冷，情愿情愿掉入了你挖的坑。我喜欢你有点笨，一点傻一点单纯，爱上你像你爱的周杰伦。谢谢。接唱哦，接唱哦，写出歌词来。我闭上眼睛贴着你，这个灵力好写不出来，就真的是王荡哦，不能写不出来哦。只剩我们而已。啊，哎。你微笑的专心总勾着我的心。我很喜欢 Kimberly 的声音，对，啊，林立豪很喜欢 Kimberly 的人。来喽，飞哥。就这样爱你爱你爱你。喂，好长哦。是都要一起。我喜欢。我喜欢怎么样？什么？且林立知道很多歌哎，林立知道他唱那么多，林立写很快哎，不要理他们，不要听他们，后面都是林立在唱。张秀清市长，我们今天是要来赢钱的，认真一点。赢钱，你动作我像刁片哦，要来赢钱，来赢钱，来，爱你外套，敏纯写的是吗？外套味道，爱你外套味，爱你外套味。哦 ，Apple 这边写闻你外套味道，有点变态，闻的就有点变，在你外套弯背弯哦，带你哎不对了，哎答错了，答错了，顺了。好，一起来看正解，问爱你好了，外套味道。哎，那个 Kimberly 这一首歌现在累积了1亿的对，1亿，天王都翻唱，会唱，都翻唱，加油，好不好？我都会唱。